今天吃个蒜泥肘子，哎呀，要吃大肘子了。哎呦，妈，太香了，就爱吃这皮。吃到嘴里糯糯的感觉，哎呦，接着找个胡老汉吧。这是骨头，这肘子还得这么蘸蒜酱吃。哎呦！这肘子骨太强了。今天吃个爆辣金针菇。算过瘾，这个。加太少了。
哎呦，嗯，老贵了。嗯，今天吃个火爆大鱿鱼。嗯，哎呦，哎呦，细如崩脆啊！真香啊！嗯，还行，我配了点章鱼小丸子。
嗯。